欢迎收看文法实战之连贯式翻译解析。大家好，非常高兴又到了我们连贯式翻译解析的时间了。那么今天我们将继续上一集的主题，有关于拍照 take picture 的这样一个主题呢，把它这个最后两题给完成。当然也希望整个影片如果对大家来讲是有帮助，别忘了订阅、按赞、分享，并随时开启旁边的小铃铛，以接收到我们最新的影片讯息。好，我们看今天这个拍照主题最后两题。第四题，我的同学大多数很欣赏我的照片。好，我的同学，这重点在我的同学大多数，这个要怎么使用，就是我们在国二学过的一个表示不定代名词的用法。有什么 some of, both of, most of, 等等。这样的一个用法配合这个句型。那欣赏要怎么写出来，这很重要。这两个重点。大多数的同学以及欣赏，这第一个就是第四题。那么第五题，我希望将来能成为摄影家，这个在我们写作文经常用比如说你嗜好是什么，那未来你希望比如说有些人喜欢打篮球，那希望未来能够成为一个篮球选手，或者喜欢打桌球，未来希望能够成为一个桌球选手等等，这个在我们写作文经常使用就是这个兴趣未来如果能发展的话顺利的话，那么希望成为这方面的一个专家等等这个就是写作文经常用的一个做结论的一个用法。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四题应该怎么写。我的同学大多数很欣赏我的照片，前面我们用的是不定代名词的用法，那么他用的是大多数，我们就 most of my classmate 这边的 most 是代名词跟我们讲那个最高级那个 most 的用法不一样这个是属于名词。同学中的大部分从后面翻个这个叫的那么他怎么样呢？欣赏。好，但是这个地方有一个很。这个很我们通常会用 very much, 或者 very, 但是你不能把这个 very 放在欣赏，叫 very admire。这个地方欣赏我先把它写出来 admire。这个这个字 very 呢通常用来修饰形容词。这我们在古意的时候学过，比如说 very smart, 非常聪明， very beautiful, 非常漂亮， very, 这个 tall, 非常高等等。但是 very 不可以后面放动词。所以我们说非常喜欢叫 like, 比如说非常喜欢这只狗 ,like the dog,very much, 我们要把它放在整个句子的句尾来强调这个喜欢，而不能在喜欢前面就非常一些 very like, very like 就不行了。就像我们说谢谢叫 thank you very much, 或者 thanks a lot, 所以说我们这个地方也可以用有两个，一个是admire my picture very much, 非常的喜欢，或者什么 a lot, 就跟我们说 thanks a lot 一样，或者是 thank you very much, 后面这个 very much 要放在整个句尾，整个句来修饰强调动词非常重要，不可以说 very admire, 非常的欣赏这个是中式的讲法，非常的欣赏不可以，这点特别注意。所以整个句翻起来叫做 most of my classmates,admire, 或者也可以用另外一个叫 adore, 热爱欣赏非常喜爱 adore, my picture very much, most of my classmates admire my picture very much, 这第四题。好，最后一题就是我们做结论句的时候经常使用的这样的一个句，这样的一个用法，就是我将来希望能够成为怎么样，我希望未来能够怎么样好，我希望将来能够成为最成为这个摄影家，那当然有没有 I hope, 不能用 I wish, I wish 是这种许愿，我们要 I hope 实际会发生的事情。我希望呢后面有两个用法，
第一个呢，我们用的是所谓的名词子句，这个 let 啊，这个 that 呢是可以省略，后面接一个名词，动词，这个名词子句当这个动词的受词，我们可以带一个名词子句出来，就比如说 I hope that I can become， 我可以变成。好 ，a photographer 在未来 in the future 可以这么使用。另外一个更便捷的方法，透过不定词方式把它带出来。I hope to become 当然是最简单的，用不定词把它带出来，就 become a photographer in the future。那如果这个地方他说啊，在不久的将来，不久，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多一个字 in the near future， near。啊，那如果没有的话，就是一般我们讲的未来就是 in the future。好，所以整句翻起来叫做 I hope that I can become a photographer in the future， 或者 I hope to become a photographer in the future。啊，两个用法。啊，好，那我们再把今天这四题，第四题、第五题呢，我们再把它 repeat 一次啊，练习一下。那第四题就是 Most of my classmates admire my picture very much。I hope that I can become a photographer in the future， 或者是 I hope to become a photographer in the future。 好，这是我们今天所带来这个上次有关于拍照这样的一个主题的最后两题，那么跟我们上一集前面三题呢，就可以五个句子呢形成一篇短篇的短文。当然希望整个节目如果对大家来讲是有帮助，不要了订阅、按赞、分享，并随时开启旁边的小铃铛，以接收啊，接收到我们最新最新的一篇讯息。期待下次啊连贯式翻译见面，谢谢。